大家好，这里是肯德说。我们今天的话题是给大家讲讲搞不定脂肪的原因，其实是你搞不定碳水化合物。碳水化合物对于运动人群来说是核心营养素，吃多了会变胖，我们很容易理解。但是吃少了也会变胖，这是什么鬼？今天我来给大家做个解释。当我们身体减少了碳水化合物的食用时，我们的身体就会发觉每天补充的热量减少了，身体自我的热量平衡保护系统就会启动，让我们避免热量的丢失。这个自我保护系统是如何工作的呢？在热量补充足够时，它会把热量以脂肪的形式储存起来，应付热量补充不足时身体的需求。当身体热量补充不足时，它会降低身体热量的消耗，保持生命可以维持更长的时间，这是我们还处于食物不能充分供给的年代。我们的祖先给我们留下的基因，也就是给我们留下了这个热量使用的保护系统。那么我们每天身体热量消耗的 65%-70% 都来自于基础代谢，这个我们曾经讲过，肌肉是身体基础代谢最大的热量消耗物质。当热量补充不足时，我们的身体就会使用丢失肌肉这样的方法减少热量的消耗，这样的结果就是你的基础代谢会在碳水化合物减少以后以丢失肌肉的方式大幅下降。肌肉永远会在你的脂肪开始减少之前就已经减少了，因为脂肪可以让你的身体维持更长的生存时间，但是肌肉不能。你的身体一定会选择先丢失肌肉，然后在不得已的情况下才开始丢失身体的脂肪。减少碳水化合物食用以后，体重的下降多数来自于肌肉的重量，当然同时脂肪也会降低，但是对于降低的肌肉来说，脂肪减少的重量一定会少于肌肉减少的重量。那么你的体脂含量在体重下降以后反而增加了，结果就是你比原来更胖更肥。这就是节食，尤其是过分减少来自碳水化合物热量的这种减肥，也就是降低了基础代谢。因为每一次节食都会让你的肌肉出现数量的降低，你当然不会永远节食，当你恢复正常饮食以后，你的肌肉不会自己回到你的身上，基础代谢也就不会因为你节食结束而提高，然后再次节食再次降低肌肉和基础代谢率，这样搞几次你的身体就剩一堆肥肉了。这就是为什么节食减肥终究要失败的原因。有没有朋友出现过因为控制碳水化合物减肥，结果脂肪含量变得更多了？请在留言区跟大家一起聊聊。记住，我们说的是你一定要经过体脂测量以后得出的结论，不要只是说你体重降低了多少，减少蛋白质和脂肪的使用量就不会出现像减少碳水化合物这样的结果。至于会出现什么样的结果，我们会在以后的话题跟大家聊。下面我们来总结一下今天的话题。碳水化合物是一种神奇的营养素，在补充的时候要讲究数量的恰到好处，也就是我们常说的火候，多补充热量堆积长胖，少补充基础代谢下降长胖，这是因为我们自身热量平衡保护系统的干预造成的。因为这个系统不知道你现在已经衣食不愁了，当他发现你的挨饿，他就马上控制热量和脂肪的流失，减少肌肉的数量。我们祖先给我们留下的能量平衡调节系统，对于在这里看视频的你可能已经过时了。当然对于世界上 8.11 亿饥饿的人群来说，它仍然十分有用。其实我们今天通过碳水化合物的补充也讲解了节食减肥的结果。那么你到底每天应该补充多少克碳水化合物是合适的呢？我会在未来的话题中给大家介绍。谢谢大家的观看，我们下次再见。